哇哦，嗯，哇哦，哎呦，这样的。童年的时光随单车渐行渐远。就单车其实在歌曲里面也包含着很多的控诉，想告诉大家可能要爱的及时吧。我记得有一次我跟我老婆哈，我有一个儿子一个女的嘛，他们很小的那时候我们送了他去那个小学，不过有一次不知道为什么我们两个以为我会接他，他也以为我去，那么两个都没去。哇，那次那两个，我们说哎呀对不起对不起哟，两个都在哭啊。我的儿子Alex 最宝贵的那段时间呢、十几岁啊，我真的没有给他足够的爱跟时间，因为我整天在工作嘛，所以那一段时间是很重要的。如果你跑了，你什么都抓不回来的。因为我是那种我爸就很小，在我真正可以理解到他的时候，他就已经不在了。原来你爸爸那么早就去了？哦，对对，他是干什么的？我都忘记了。哎呦，这太都忘记了。哎呦，自己蛮深刻，就是我这样幼稚园，然后爸爸来接放学，都要叫他就齐伯嘛，这样。对，就很高很开心，这样对。我已经整首歌都是做他的爸爸，所以有这个机会呢。爸爸跟这个儿子一定要抱一抱。哇，希望我不要让你抱的时候我就哭了。哎呦，你不会的，你不会的。其实没有跟他抱过的。哦。就是我会拥抱这件事的时候，他就应该是不在。因为单车也是讲父亲的故事。对。你会想要再用那个面表达？这还没想过，就可能跟他说就，现在我还好吧，就。工作还好，就是也有做自己想做的事，然后希望他会开心吧。哎呦，很多小孩跟爸爸不会多话的，这首歌给我们唱出来，我们应该真的要讲的话，我爱你。不要假设我知道，一切一切也都是为我而做。为何这么伟大，如此感觉不到？想我怎去相信这一套？多痛惜我却不便让我知道，怀念胆怯的你我。一约过的拥抱，难离难舍，想抱紧些。茫茫人生好像荒野，余下亦能伏于爸爸的肩膊，谁要下车？难离难舍，总有一些
长情如此不可推卸，任世间再冷酷，想起这单车还有幸福波折。